吃蛋糕，哇，好软，哇，好吃。奥巧芝士蛋糕，好久没吃了，哇，好软呀！哇，太好吃了！Hello， 今天吃的是7年5季的巧克力慕斯，哇，好软，一点都不带腻的，巧克力味特浓。这个特好吃，蜂蜜芋泥麻薯蛋糕，哇，还没有完全解冻呢，哇，太好吃了这个。哇塞，这两个小麻薯。哇塞，太好吃了！